今天我们聚焦一个相对冷门却非常关键的话题：金价是否存在下跌的可能性呢？尤其是黄金价格经历了2年多大幅上涨，不断突破新高之后，很多投资者都开始警觉，这一波行情还能持续多久呢？这期内容我们将基于世界黄金协会2025年7月发布的权威报告《金价下行的可能性分析》，结合历史经验与未来的假设，深入剖析金价可能进入下跌通道的情境因素。无论你是刚刚接触黄金投资的新手，还是已经操作多年的老手，这一份内容都值得你认真思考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浩投资的频道，我是孙浩。开场我们先看一组数据，自2022年11月触底以来，黄金价格从每盎司1429美元一路上涨到2025年6月底的3287美元，累计涨幅超过1倍，年化回报率高达 30%。 这一波强势的上涨背后有3个核心的推手：央行持续买入黄金，地缘政治持续动荡，以及贸易摩擦的加剧。然而也正因为涨幅过大，很多投资者开始担心金价是不是已经涨过头了。从历史的经验来看，任何一波持续上涨的行情最终都会面临调整或者修正。那么金价有没有可能从这里开始回调呢？如果会，原因又会是什么呢？接下来我们进入报告的第一部分，回顾过去50年中金价的5次大幅回调。报告的表格1总结了自1971年以来黄金价格的历史熊牛交替周期，这里列出了6轮主要的牛市与之后接踵而至的回调。举几个例子，1974年到1976年，金价在上一轮上涨 353% 之后大跌了 43%， 1980到1982年再次下跌 52%， 而1987到1999年更是经历了长达12年的熊市，累计跌幅 48%。 这些回调背后都不是单一事件的推动，而是复杂的宏观因素的交织，主要包括真实利率的上升、美元走强、地缘政治趋稳、股市走牛、央行抛售黄金或者黄金供给的增加。这些因素共同抑制了投资者对黄金的热情，也为我们理解未来潜在的风险提供了有价值的参考。图表1则把上述的逻辑可视化，你可以清晰地看到每一轮金价回调几乎都与美国10年期真实利率，也就是名义利率减去通胀率上升相关，以及美元指数走强高度同步。比如1980年代初，时任美联储主席沃尔克为了抑制通胀，将联邦基金利率拉升至 20%， 真实利率大幅跃升，结果是黄金从667美元暴跌到318美元。强劲的美元与高利率的环境意味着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大幅上升，这是投资者减仓黄金的直接诱因。图表2则从风险情绪的角度切入，展示了每次金价大幅下跌时，全球股市特别是 MSCI 世界指数往往同步走高，这代表着投资者风险偏好上升，他们开始更倾向于持有股票等高收益资产，而不再需要像黄金这样的安全资产。也就是说，地缘政治风险下降，经济增长回暖，通胀受控，会提升股市的吸引力，同时削弱黄金的需求。而图表3则是一个时间轴的视角，来看一下金价的走势。它标记出历史5次主要熊市回调的时间点与幅度。从这张图表我们可以更清楚地看到，金价虽然在过去50年中大幅上涨，但也经历了多次的回撤，最长一次长达12年。这提醒我们，黄金并非无风险的资产，尤其是在宏观环境转变的时候，回调往往是剧烈的。
说到未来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部分，金价短期与中期回调的可能性。表格2提出了3种假设情境，这些情况如果发生，很可能在短期或中期内压制金价。第一种是假设全球局势趋于和平，比如俄乌冲突停火，中东局势缓和，黄金的避险需求自然会迅速下降。第二种是假设美国经济复苏强劲，美联储维持高利率并成功控制通胀，那么美元将重新走强，而黄金因为不升息的特性，在资产配置中就会被边缘化。第三种情境是投资动能逐步衰退，很多投机性的买盘选择获利了结，导致黄金 ETF 和期货的资金流出，对金价构成了下行的压力。这3种情况并非异想天开，而是历史曾经多次发生过的现实场景。不过更令人担心的是，如果出现深层次的结构性的变化，金价可能进入更长期的下跌通道。表格3列出了4种可能导致黄金陷入长期熊市的极端情境。第一是央行不再增持黄金，甚至被迫抛售，例如某些国家的财政恶化，需要出售黄金换取流动性。第二是加密货币在全球范围内取代黄金的角色，尤其是如果出现统一的监管框架，主要央行开始把比特币等资产纳入储备，那么黄金的货币地位将受到挑战。第三是中国和印度等黄金消费大国放松资本管制，使得投资者更多转向股票甚至其他的金融资产，减少对黄金的需求。第四是供给端出现巨变，比如全球发现超大型的金矿，而且可以以低成本高效率的开采，那么黄金供给迅速增加，也将打压黄金的价格。这4种情况虽然未必立即发生，但如果真的出现其中一种情况，金价很可能长期承压。当前金价的上涨趋势虽然仍具有惯性，但各种潜在的回调风险也在逐渐累积。短期来看，一旦市场风险下降，美联储政策转向，投资者热情降温，金价就可能出现阶段性的回调。而从长期来看，结构性的因素如果发生逆转，比如央行抛售或者黄金需求出现根本性的衰退，那将对黄金构成更持续的压力。不过世界黄金协会在报告中也强调，目前这些长期风险尚不具备爆发的条件，例如新兴市场央行黄金储备仍然低于发达国家，还有进一步的增持空间。加密货币虽然火热，但在投资者心中与黄金并不构成直接的替代。而新矿场的开发周期往往长达10年，供给的变化不会在短期内剧烈改变市场格局，因此警惕是必要的，但不必过度恐慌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深度内容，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分析有价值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将会为你持续带来世界黄金协会、CFTC、白银协会等权威机构的最新市场研究与投资洞见。我们下期再见。